推荐3道食材哦，就是除了我们今天吃的这个冰糖萝卜之外，还会有一个茶饮，那是什么茶饮呢？一个是柿饼茶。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柿饼茶的药膳呢，里面有什么食材跟药材？柿饼茶就是说我们用柿饼一个，因为现在也是当令啦哈，因为柿饼现在也是秋天很容易取得的哈。那柿饼茶我们把它切小块，然后在锅子里面呢，我们加水2碗，那小火给它煮到剩下1碗，那就趁热来喝汤。那早晚各服一碗。它的功效就是有润肺啊、化痰，因为咳嗽最怕的就是痰出不来，所以呢，我们很多的食材都是在帮助把这个痰把它排除。好，医师请喝喝看，我也是第一次喝哎。对。好好喝哦，好好喝哦，不用加糖就已经很甜了。对，它本身就有一些甜味。所以像这样的柿饼茶是有没有哪些人不适合的？柿饼茶是还好，因为它就是如果不管你是风寒或是风热都可以哈。但是像刚才那个白萝卜的话，如果你是风寒咳嗽就不是很适合，因为它萝卜的个性它就比较就是凉一点，但是柿饼的话，它的个性就是比较平和。是，那今天呢，医师要帮我们介绍的第3道有关的那个咳嗽药膳是什么？白木耳百合汤，那它是用白木耳10公克，然后百合10公克，那一点点的冰糖哈。那因为白木耳它本身比较难煮，所以它我们先把这2个食材先泡一下要煮2个小时好久。对，因为这样那个木耳才会变得比较软然后我们才能够吸收那先煮之后再加一点冰糖就可以。百合本身还有补肾的作用，而且它也有一点镇定的作用，所以这2个合起来口感又很好，然后又有一点镇咳，还有润肺还有补肾的效果，所以这个是我们还蛮推荐的，也可以当做就是说还没有咳嗽的时候就可以当做一点，比如说秋天平常的一种保养，它也是蛮好的一个食材。我觉得我今年冬天可能都不会咳嗽，因为今天在这一集里面我就吃了3样预防咳嗽的食材了。对，那像今天讲的这个白木耳百合汤像白木耳它本身除了说滋润我们的肺部之外，它也可以让我们的血管比较通畅，也可以稍微降低一点胆固醇，所以平常就可以把它拿来当做一个滋润肺部、保养肺部，也可以当做一个降低这个我们的血脂肪、胆固醇的一个保养的圣品。那像这个百合的话它像现在有很多 supermarket 也都有卖新鲜的，新鲜的来煮的话，它的口感就更脆脆的松松的，非常的好吃所以说这2个是非常平价，然后又很容易取得，那对我们的肺部、对我们的心血管都有很好的一个帮助。医师请来试吃一下。那因为这个要炖2小时，我想对于有些人上班可能没那个时间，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用那种压力锅、快锅来煮？可以啊，可以啊，很快，大概30分钟。对，这个就是技巧上可以因人而异这样。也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就用果汁机这样打一下。就是没有煮那么软的时候，打一下，因为它比较小嘛，所以吃起来也就有点脆脆，也还蛮好吃的，也不错。其实变通的方法都可以。是，其实这些食材平常我们在生活中其实都还蛮容易取得的，对。然后做起来也，因为看起来做法都不太难，就是也蛮简单，就是2、3个食材就可以。对，就是简单的这种自己食疗的方式，因为毕竟吃药，尤其是咳嗽，你常常会觉得说需要吃蛮多药的。即使是中医，我们有时候也会就是说药粉再配合药茶给患者吃，所以就是说他们在吃那么多药的同时呢，也是真的很辛苦，所以用一点食材来帮助疗效这样子小朋友也很高兴然后这样子病程也可以缩短，那口感又好。又可以稍微补充一点就是说感冒咳嗽的时候这种食欲不振的这种效果，所以说是很建议就是说观众朋友可以稍微自己DIY 一下，让我们的病程可以缩短。气喘有怎么样的一个症状会引发这个气喘吗？除了空气上的一些微粒之外。
空气障呢，或是其他的问题呢，是病理的机转呢。其实讲最简单的是讲我现在呼吸就有困难，然后晚上睡觉就有听到锯子的声音，咻咻咻咻咻。我们呢在中医的书里面就写到说，这个像说如A锯声的是叽叽叽啊那个声音，或是说那个水机声。水给啊声那咻这样子，这样一个情形才叫做气喘。桌上这个就是可以帮助我们减缓气喘的这些食物吗？没有错。是，你看我们这个是优质白木，没有经过漂白的，它有点黄。对，黄的这种白木，白木的原因就是说它可以抗我们血液里面当中的这个不顺畅。我讲的意思就是有抗凝血的一个作用在。我们现在如果有这个血液的循环不好，我们当然都会用这个一般来讲叫阿司匹林啊，就是抗凝血剂。气喘也是跟抗凝血剂有关联，所以你用白木有这个作用在。再来，我们刚刚特别提到这个叫做这个莲子啊，或者用莲子可以用白果，可以。莲子是要去掉锌，锌它才能有一个作用在，锌就是有解热。所以有很多人说我如果不吃西药解热剂，用莲子锌就可以，这个叫杏仁。是杏仁，我想我们都在肺的方面一定要用这个杏仁来做这个滋润它的肺部，然后清凉它。然后我刚刚特别讲到就是紫苏，那我们在传的以外，其实中药里面有一个叫疏子降气，你就气一直往上逆，就用这个紫苏梗叶的熬水喝也可以达到作用。如果是平常我们也想要保持一下身体健康，那吃的这个稀饭呢，就只有这一味而已吗？对，我们可以用这个枇杷叶。枇杷叶因为它含有铬，最主要就有清热化痰的作用。把它熬成水以后，然后来煮稀饭。那煮稀饭吃以后，你第一个固肺，第二个养肺，第三个就要清肺。我相信那这个气喘的情形就很少。这也要跟我们分享另外一道茶饮。医师，这个茶饮它成分有哪些呢？是。我们就几个成分里面，其中一个就是麻黄。麻黄这个主要在医界用的非常的频繁，原因就是我们避免不了会有感冒啦这个情形。那这个在西医界把这个麻黄萃取出相关的成分都可以这个退烧止痛等等。中医也经常在对肺的相关疾病要用这个麻黄，它可以清热解毒，同时止喘的作用。这是第一个麻黄。第二个就是桑白皮。那这个桑白皮它可以对肺的相关疾病包括支气管的疾病，它都可以把肺的这个滋润然后把它里面的菌灭掉，然后同时可以调理我们本身肾脏的这个功能。再来，我们要知道这种白果不仅是治疗女性的疾病，它的最主要作用就是它里面的这个酵素一出来以后，它就可以化痰的作用，祛痰的作用。你如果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图里面气管没有痰，你就呼吸非常顺畅。所以化痰止渴用白果，把它熬成水又把它当成茶饮，因为剂量不是很高，可以作为防护肺相关疾病的作用。那气喘的症状，除了像我自己的亲身经历会咳，然后会很不舒服，还会有哪些症状呢？当然就是咳嗽，这是第一个会让旁人知道了。是。第二个就是会有胸闷然后再来有喘那这个喘有特点，有一个汽笛声那为什么会有汽笛声？就可能是我们这个支气管的平滑肌它紧张了，痉挛了。那另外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内膜的一个肿胀我们气管内膜是不是肿胀那肿胀可能是发炎而引起来的。那另外一个就是它的那个黏液分泌太多。你说气管黏液吗？对，因为我们气管里边正常都有一些黏液，保持它的一个滋润，才不会这个呼吸的不顺那黏液分泌太多是因为譬如说类似是感冒了还是什么？对，所以因为生病所引起的气喘。对，当然这个就是说，因为你不管是感冒发炎的症状呢它会让它的黏液的分泌呢一直产生。林医师，刚刚我们提到了不同的症型，那么在治疗的时候，除了药物之外，是不是很大一部分也是要靠针灸呢？其实呢，在中医的治疗呢，它的急诊就是在针灸所以1针2灸3用药
所以在紧急状况呢，我们一定要当下要解决，改善症状。多的穴位呢，就有一个平喘穴。那平喘穴就是在我们对耳屏这个高级的外侧呢，这边有一个平喘穴。是然后这个就会有定喘的作用。另外会有一个镇定穴的神门穴就在我们对耳轮上角它的内侧缘。是的一个点叫做神门穴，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个抗炎抗感染的一个穴叫做肾脏线，在耳屏外侧那这个3个穴呢，也是我们在耳穴的紧急处理。另外呢如果是你手头有一个可以放血的，我们就会在耳尖放血。耳尖放血，它是对于所有的急症，对于所有的炎症呢，它起到一个立即的一个改善的作用。耳朵放血，这我第一次听，他们都是手尖对对，耳朵放血其实中风急救耳尖放血也是也是可以的那我们在针灸部分呢提供了这个中医急救的一个方案。首先呢，就是参苓粥，那就是党参、茯苓、白米是那它的比例呢党参用20克，茯苓用12克然后再加一点生姜那我们再加这个白米呢下去煮成粥，这个对于肺虚的一些喘症的朋友是在平常保养很好的一个方。那第二个就是冰糖来蒸柿饼。这很少见柿饼呢，它本身就有润肺止咳的作用柿子这个也可以弄来当点心来服用那第3个呢，就是百合杏仁粥那它的比例呢，百合50克，杏仁10克，白米呢50克。那杏仁是要男性还是北性？一般来讲如果食用呢你要吃它，你就用男性是如果你要增强它止咳化痰的作用，用北性那北性是苦性，苦的，所以就可能可以加点冰糖嘛，调一下味。可以那冰糖它有一个滋润的作用，是尤其对于那种干咳，可以喝一点冰糖的所有的一个药膳的一个配方。